欢迎各位再次收看胡夫汽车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，这是我们1591集的节目。我们今天给大家分享 Revenge of the Fallen Scott Christ 的 Loba， 直接翻译的话，其实它是小滚珠了啊。那为什么形象跟 G1 里头差那么多？其实真人电影的话呢，对变形金刚 G1 的形象可以说做了相当程度的魔改。除了 OP 之外，前三集的 OP 这个体型高大上红下蓝这个形象接近之外，其实大部分的人物呢都已经进行了相当程度的变化，像铁皮啊，红色变成黑色啊，救护车白变成绿这些的啊，所以这些，那这是我前两天呢，所从一位朋友那边一次购入了52个变形金刚，然后算是互相帮忙啊，协助他脱坑之后呢，我留下来的52个里头，我挑了11款留下来，这其中一款，那一集开箱52个的话，其实我有一个小口误，其实52个全部都是全新尾拆，但是我一直讲几乎全新尾拆啊，今年的。Scott Class 它是这样子的一个炮壳，那么年代久远，有些炮壳胶会自动脱落。这个情况，如果你有收老物的话呢，应该都会非常的了解。这款玩具呢，从盒子里拿出来的时候呢，你必须要再把这个地方给锁扣锁上去，那这个才是它完整的一个形象。那这个玩具呢，我当年因为我是09年落坑的，那我09年刚落坑的时候呢，因为当时。比较外行啊，当然现在也没有很内行啊，那财力也不是很够，所以当时其实有很多的玩具呢，我们都是错过的。若干年之后呢，随着官方后面的玩具呢，越来越还给前面的玩具一些公道，听起来很心酸。那这款玩具呢，我才留意到，但是呢，已经买不到。那我去查了一下这一款，现在台湾的网拍上台币的定价是1800块钱，全台湾好像只有这一只啊，台币1800。这个换成人民币的话就400多块钱啊，它绝对是没有值这个价的，除非你有相当强烈的情怀，或者是说你要制霸这个系列，否则这个玩具呢是根本就没有值1800块钱台币的，各位看一看就行了啊。那它是一个老物，塑胶很厚很硬，而且你可以看到大量的铆钉啊，铆钉，甚至于说手臂的这个地方，各位有没有看到里头有一个铆钉？这个手臂这样转啊，它也是有铆钉控制的。那这一侧的话比较紧啊。紧到说有时候我去转动它的时候呢，会扯开后面的零件，或者是球关这里手臂会脱落，或者是这个地方啊，整个手臂掉下来都是有可能，因为这个地方锁的实在是太紧了。那它的可动的话呢，头部是可以转动的。Scott Class 的啊，其实是相当于现在的这个 C 级啊，这两个的话呢，应该是要归类在同一个等级的啊。但是大小尺寸已经有相当大的差别，但是十几年之后啊，这个电影系的这个小比例的玩具其实做的是更加的精细，在美型度上其实是有提升的啊。那每个时代都有它美好的一面啊，大家也就不用一昧的追捧老物啊。虽然我喜欢收老物，但是我也没有说老物多棒啊多好。脚的话上下啊，踢侧踢啊，都有它一个球冠，那内部还是有一些小小空洞小偷胶了啊。那么这一款的话呢，其实我后来有发现到它跟这一款变形金刚第四集快速变形组的 OP， 其实两个基本可以说是小小的改模，他们的变形的方式可以说是一样的了。那我们就来示范一下它的一个变形过程好了。我们先示范一下这一款啊，你看了就知道它的变形流程是怎么样。你捏住这个地方啊，直接拉过来到这儿，然后这两侧合并之后啊，这个地方卡扣把它这里给卡勾住，两侧都是一样啊。这个这边两侧合并，再来一次好了啊，刚失败了啊 ，OP 变形失败啊。好，到这边，那这里是有个灰色的凸，跟这个对不对？就是灰色的凸对阿凡达的一个组合，你不扣也没关系，因为前面这里只要卡住就行了。那我顺便演示一下，这款其实是一键变形，你按一下，它是一键变形的，啊，你知道一下这个，好。知道一下它的变形的结构。好，这个放到一旁，那你就知道了啊。这一款的变形结构基本也都是一样。首先手臂的话呢，我们先稍微把它往后面推到底，啊，请它靠着门板。那么这一块部件啊，先打开挑一下就好了，挑一下把它松开，因为这款的一个关节来讲非常的紧啊。两侧打开之后，这里一样有个车头。往上面推过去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变形的结构其实是一样的啊，而且它这个手的话呢，在后面第四集的那个模具呢，它是还有做了一个联动。那这个胸口的话，记得把它翻过来，翻到这边，然后整个的打成这样。这一片部件的话呢，你可以看到这里，我们要的是这个地方，
这个缺口，这两个缺口出来要跟脚底这个地方，脚这个地方这一块凸啊，去跟它做一个结合，这是我们要的。这里把它给扣上。再来的话呢，这个蓝色的这个部件呢，我会建议了啊，你干脆先把它给翻出来，先把它给翻出来，然后这两片部件盖上来，盖上来结合之后啊，我们再把这个门的话呢给盖上去啊，这里盖上去。因为如果你先盖起来的话呢，它很有可能会包到车子里面去，那到时候你要再把它从里面抠出来啊，比较麻烦，不如我们先把车顶盖盖好之后，我们再把门盖上去，然后侧边这个地方下来，这里有一点塑胶韧性把它给卡进去，这里也是一样的啊。那么这个的话呢，就是啊09年 Skoda Crest 的这个运钞车，那你可以看到了啊，它的轮胎全部都是打铆钉的，可想而知它的滚动性呢是非常好的啊。OK， 这个有铆钉跟没有铆钉在轮胎的滚动上就有很大的差别了。我们来欣赏一下09年的玩具，它的前面的 bumper 的话呢，这个塑胶颜色挺好看的，前面都后面都有分件啊，都有分件，有这个车头灯啊，上面也有警示灯，然后这个不是透明件啊，是应该是涂装涂上去，然后它身上都有一些刮痕啊，明明是全新的玩具，但还是有一些刮痕，除了车顶这里之外，还有这里啊，除了这里挡风玻璃之外，还有这里啊，比较奇怪一点。那侧边这个符号的话呢，是这里有一个刮痕啊，不知道是故意做的，还是说它是一个 QCONG， 反正这一款我觉得身上真的是各种的伤痕累累啊。那问题是它这个也不是厂货啊，它有台湾代理版的贴纸，所以应该是就是单纯的一个 QC 上有点小问题了啊。那在变形金刚第二集众多优秀的 Skoda Crest 里头呢，这一款绝对不是前段版啊，甚至是中后段版啊。今天的话呢，就算是致敬一下啊，就给一下子入了52款玩具里头挑出来的自留的几款其中一个。那剩下的玩具呢，我会不定期的慢慢的找一些可能没有那么多新品要开箱的时候呢啊，我们把它拿出来做一个回顾。那就谢谢各位这一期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